小蓬草，嗯，也有大蓬灰草、小灰蓬、小蓬草有听过了，小灰蓬，小灰蓬，嫩茎呢也可以做猪的饲料呢。一年生草本植物哦，草本哦，我看那个茎都很粗嘞，很硬呢，那个算草本哦。嫩茎可以做猪的饲料，浅草入药呢，是药草呢，消炎止血，消炎止血，祛风湿呀，治血尿的治血尿用到小蓬草，水肿干眼，胆囊炎也要用小蓬草哦，